在我们生活当中，像这些纽扣电池，如果没电了以后，自己也没有时间去买的情况下怎么办呢？今天分享一个应急的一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只需要10秒钟就可以让这个纽扣电池恢复满电，让它再次满血复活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简单啊。首先我们来看这块电池啊，就是没有电了。我们看这个遥控器上面的灯也不亮。首先在给它恢复满电的时候呢，我们先来用腕表来测量一下，看它上面还有多少电。我们来看，它这个电压呢是 0.29， 说明啊一点电也没有了。像这种纽扣电池，它的满电呢一般它的电压在 3.3 伏。首先可以看到这都有个标注啊，是个3伏，但是满电的时候是 3.3 伏。像这种情况我们没有电了，没有时间去买怎么办呢？应急方法来了啊。首先呢就是需要用一个手机的充电头，然后呢再需要一个手机的充电线，就可以给这个电池给它充电。这个方法呢还是比较简单的。首先呢，第一步先把充电线小头的部分给它剪掉，只留下大头这部分。剪掉之后，它的内部呢是有4条线，只留下黑色和红色就可以了。红色呢是5伏的正极，黑色的是5伏的负极。我们用这个手机充电器也可以给这个电池快速的充电，让它恢复满电。首先呢，我们来看啊，第一步呢，首先就是看一下这个纽扣电池，这个大面有个加号，它是这个电池的正极，这面呢是负极。我们呢把这个红色的这条线接在正极上面，然后黑色的这条线接在负极上面。这样接好了之后，然后呢用个胶布这样给它粘一下。好，就这样粘好就行了。正负极一定要弄对，弄对之后，然后接下来呢就把这个充电器头啊给它插在这个电源上面。就这样呢就可以快速的给这个电池啊充电了。大概充个10秒钟，像这个电池如果电量多的情况下，在2几伏的时候啊，一次充个10秒钟就可以了。像这个电池呢，它是一点电也没有了，像这种情况呢，就要连续给它充个20秒钟。充20秒钟之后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插头给它拔掉，等个几秒钟之后，然后再把它插上，再给它接着充电。就这样反反复复，大概充个3次，就可以把它给充满电。好，现在咱们把这个插头拔掉，然后呢，用表再来测量一下，看它充进去了多少电。把这个线给它先拆掉。其实这个方法使用起来还是比较方便的。看现在电压是 2.75 伏，如果像这种情况呢，再给它充个20秒钟就可以了，就可以达到3伏以上。我们给它放在遥控器里面来看一下，上面指灯亮了，它是可以正常使用的。用这个方法呢，应急用2个星期也是没问题的。等有时间了以后呢，我们再买块新电池给它换上就可以了。像家里使用的这种锂电池，如果充不上电后呢，不要着急把它们扔掉。其实呢，只需要简单的给它激活修复一下，就能接着再用。修复好以后呢，再用个2年是没有问题的。首先先看啊，我们家里像这些头灯、手电，包括充电宝，还有就是一些小风扇，还有啊就是这个手电钻里边内部呢用的都是这种18650锂电池。我这2块呢都已经没有电，然后使用的时候给它充电也充不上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只需要给它激活一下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先看一下这块电池，给它先放到这个风扇里面之后，然后呢打开上面开关啊，没有任何反应。风扇不转呢，就说明电池已经没有电了。当给它充电的时候呢，也充不进去。首先看一下这个座充，充上电以后是绿色的指示灯，然后呢把这个电池给它放进去，来看一下指示灯就灭掉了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就说明啊这个电池已经饿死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给它激活一下就可以了。激活的时候呢，需要的工具啊也非常的简单，只要呢就是用一个手机的充电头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再需要用一条手机的报废充电线，主要呢就是用这个大头这一部分，然后小头啊给它剪掉，找条报废的充电线就可以了。剪掉之后啊，这个内部是有4条线，只留下黑色和红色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给它分别拨出线头。然后呢，我们在激活之前呢，首先先来测量一下这块电池它的电压多少，还有多少伏。给大家先来看一下，
它的电压呢看到没有，0.96，电压是非常低了，说明啊这个电池呢就已经饿死了。正常的电池它的电压一般啊都是正常在3.7伏，如果低于3.7伏后，它就会充不上电。像这种情况只有不到1伏的电压，说明这个电池已经饿死了。遇到这种情况呢，给它修复一下就可以了。首先先看啊，它这个专用的充电器呢，它的输出电压是4.2伏，而手机充电头它的输出电压是5伏。这个充电器呢，只比这个充电器呢大了0.8伏，所以说用这个方法给它修复呢是安全的。首先激活的时候呢，先把这条充电线给它插在手机充电头上面，然后呢这头给它先插在电源上面，然后呢看一下这2条线呢是一个黑色一条红色，黑色的是它的5伏的负极，红色的是它的正极。在修复的时候呢，首先一定要记住啊这个电池它的正负极，像这个小头部分就是正极，大头呢是负极。这个时候呢就是需要正极接在正极，负极接在负极上面，这样呢就可以给它来修复了。修复好就这样修复10来秒钟之后呢，然后给它断开个2-3秒之后，然后接着再来给它修复。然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用手触摸一下这个电池这个表面，看一下有没有发热。如果遇到有发热的情况下呢，就需要把它给断开，让它多停留一会儿，就是多等一段时间，然后再接着给它来修复。就这样的循环啊，给它充个10来次，就可以给它强制充上电。好，现在呢已经充了10次了，然后呢用腕表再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它证明一下到底能不能充上电啊。首先先看一下它现在电压是3.6伏，说明啊已经充上电了。然后呢现在把它再放到这个充电器里面充下电，看一下能不能充了。我们看一下绿色灯变成红色灯了，就说明啊已经可以正常充电了。然后呢把它再放到这个风扇里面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到底这个电池能不能用了。没问题，是不是？看一下可以正常使用了。以后呢没电了之后呢，及时给它充电就可以了。经过这样修复好以后啊，这个电池再用个2年是没问题的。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咱们修一个电动车的充电器，它的问题啊是充上电后这儿有指示灯，就是不能给电动车充电。我们现在把它插到电动车上来看一下它的具体问题。我们给充电器通上电源以后，我们看一下这儿是亮绿色的灯，然后我们看一下我这个充电器它是有2条线，这是我自己改的，又加了1条线。我这个改了以后啊，就可以给这一个可以给苏派奇的电动车充电，然后这个就是给我雅迪的充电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插在这个上面去看一下这个指示灯，这个颜色还是绿色，没有变成红色灯。它是正常充电的时候变成红色的才是正常的。这个故障分为3种，我们先一步步的检查。首先我们先把这个拽掉以后，我们先用腕表测量一下这儿有没有电。如果这儿有电，就不是它的问题，我们就需要检查一下这条线。这条线坏的时间是非常多的，如果线没问题，到最后我们再检查一下这个主板。我们看一下这个充电口是没有问题的，它是有48.9伏的电压。确定是充电器坏了以后，我们把它给拆开来检查一下。打开以后，我们第一步先检查一下这个主板上面有没有明显烧坏的元件，并没有发现。然后这个线也没有脱焊。然后我们再检查一下这条连接电瓶的这条电源线。我们先测一下这边这个是导通的，然后我们再测一下另外这一条，这个是没有任何反应。我们看一下，它这条线断了。这个电源线断的部位一般都是在这个根部这块，内部最容易断了，或者是在这一头。我们先把这儿给它剪断，然后剪断以后把这个线再接上，再试一下，把这个线拨出线头，然后我们还是按照这个颜色给它焊上去就行了。颜色一定要焊对，如果焊错的话，正负极就反了，它就会把这个充电器给烧坏。焊好以后，我们在这一块给它打个结，
然后把它装到壳里面去。充电器这条线坏的是非常高的，我在维修的时候遇到过很多这样的问题。现在我们把它通上电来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给电动车充电。如果能充电的话，欢迎大家评论、点赞、转发加关注，让更多的人了解。通上电后是绿色的灯，然后我们把这头再给它插上，看红色灯已经亮了，亮了就证明已经修好了，可以充电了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林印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电脑不开机的一些维修方法。就是这台电脑啊，我们开机来看一下，看一下它是什么症状。点开开机键，然后这个风扇都转动了，然后转一下之后就停了。我们再按这个开机键来看一下，看转一会儿又停了。这台电脑的问题就是电脑主板加不上电，它这个问题会出现在两方面，一方面就是这个电源。它电源输出的电压偏低以后，或者是功率太小以后，它就会出现开机，然后这个风扇转一下就停了。另一方面就是这个主板的问题，这个主板有一些线路它供电不足、供电或者不稳定的情况，也会出现这个风扇转一下、转一会儿之后就停机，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维修电脑，我们首先要先简单后复杂的方法去检查维修。像这种情况，大部分都是这个主板的问题，我们要仔细观察一下。实际上，这种主板啊，观察的时候也不需要用腕表，我们只需要仔细看一下就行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给主板供电的插口，在插口这些附近啊，包括旁边还有这边也是一样，附近我们看一下，这些都是电解电容。这些电容有问题的话，它就会出现供电不足或者是不稳定。我们主要就是检查一下它们，看一下它们外观有没有鼓包漏液。仔细观察以后，我们发现这儿有一颗电容已经鼓包漏液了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电脑主板给它拆下来，然后把这个电容我们给它换掉，看一下能不能修好。如果修好了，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欢迎大家转发、点赞、加关注。我会每天给大家分享通俗易懂的维修视频。我们看一下，就这个电容鼓包漏液了，看中间这一块，然后这个电容它是1500微发，6.3伏的。这个电容如果没有型号和它一样的情况，也可以找个别的来代替。我这一个就是从别的主板上面拆下来的，或者是电源板上都可以找到这样的电容。这是一个16伏1500微发的，它们的容量是一样的。不过这个是16伏，它的耐压值要比这个更好一点。往上边安装电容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我们看一下这主板上的，这儿有个标志，这标志是白色的，白色的对应的位置就是电容这个负极，这儿是负极。安装的时候是这样安装。电容换好以后，我们就把这个主板再装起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开机再看一下，听一下有滴的一声，电脑就开机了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显示屏。已经点亮了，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家里的路由器上网速度慢，它的根本原因啊，就是上面这个开关没有打开。打开它以后呢，家里的网速可以瞬间翻倍，网速变得非常的流畅，非常的快。其实呢，像路由器，它是和手机、电脑都是一样的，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它的内部就会产生很大的缓存以及垃圾文件。用的时间越长，垃圾文件和这个缓存它就越多越大，然后它的反应就越慢，然后家里的网速啊，它自然也就越慢了。本来家里的宽带安装的是200兆的，但是呢，用了一段时间，慢慢啊就慢成100兆了。这个时候如果把开关打开以后，就可以让它瞬间翻1倍，网速还可以达到以前的200兆的网速，这样呢上网速度就比较快了。给大家分享一下它的解决方法。其实呢，在每个路由器这个背面啊，都有一个这样的，你看到没有？有一个路由器型号，其实呢，有的一些显示路由器的它的名称，然后这儿还有一个重点呢，就是这个管理页面，这儿有个网址。有的一些路由器呢，后边显示一串数字，其实呢都是一样的。在手机的浏览器上面打开它，然后输入就是刚才的这个管理页面的网址。如果找不到这个网址的情况下呢，其实啊也可以啊在手机 WiFi 设置这个地方。连接这个地方后边有个感叹号，把它点开，下面呢也有一个路由器的 IP 地址，其实呢输入这个地址也可以的，把它拷过来，然后呢输入到浏览器上面粘贴，然后呢进来我们来看一下，
到这儿呢，选择继续访问网页版。进来后，在这儿输入上路由器的管理密码123456789，输入完点确定。进来后呢，在这儿选择暂不登录。好，往下边滑动啊，这儿可以看到有一个应用管理，点开它。在这儿呢，应用管理里面，这里边很多小软件，然后呢往下边滑动，找到这儿有一个自动清理，点击进入。进来之后呢，默认这个开关都是关闭的，然后把它点开，打开这个开关之后，然后呢这儿还有一个添加自动清理功能规则，把它再点开，选择呢就是每天让它清理一次，然后清理时间呢可以设置到晚上凌晨2点。凌晨2点是已经都休息睡觉了，这个时候呢让路由器来清理缓存垃圾文件就可以了，然后点确定。到这儿也是点确定，随便输入一个，输入完以后在这儿点确定，这样呢你看就可以了。点击保存一下，这样呢家里的路由器以后呢就不会产生一些垃圾文件、一些缓存了，使用的时候呢就会非常的快。这个就是给大家分享的这个方法，非常的好用。在生活当中，这种纽扣电池使用是比较多的，但是它如果没有电了，能不能给它充电接着再用呢？今天视频咱们一起来做个实验。首先呢，我们先看一下，像这种纽扣电池一般的都是2032，这种电池都是3伏的电压。然后呢，再看一下这个遥控器，就是没有电了，指灯不亮，时间太长了，没电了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电池呢也是一样的，型号和它是一样，都是2032，电压是3伏的。现在咱们用弯表来测量一下这块电池，看它现在的电压是多少，是不是彻底没有电了。给大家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它的电压，现在是0.25伏，这电压明显就是彻底没有了，没电了。咱们来试验一下，看能不能给它充上电。如果能充上电的情况下，应急来使用是非常不错的。如果是买一块电池的情况下，也没多少钱，但是呢买电池可能需要浪费时间，有可能是离商店比较远。像这种情况呢，咱们如果可以充电的情况下，应急就使用起来就更加方便了。给电池充电需要的工具呢，就是一个手机的充电头，然后呢再准备一条手机的充电线就行了。一般这种坏的手机充电线大家一定不要扔啊，我在我的很多视频里面都给大家讲解过，这种充电线是有很多的功能啊，它是可以给锂电池激活充电的。像这种充电器呢，坏的一般都是插在手机上那比较小头的部分，一般容易坏。把它剪了以后呢，内部是4条线，只需要呢用黑色的和红色的这2条就行了。黑色的是5伏的负极，红色的是5伏的正极。为了操作方便呢，我在这儿呢接了2块磁铁。好，就需要这些工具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操作起来还是非常简单的。首先呢，就把这个插在充电器上面，然后呢，把它插在电源上面。到这儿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纽扣电池，这个大的这面呢有个加号，这儿呢就是它的正极，然后呢背面这儿没有字的就是负极，正负极一定要弄对，不要弄错了。然后咱们把这个红色的正极，接在这个正极上面，然后负极呢接在电池的负极上面。好，就这样给它充电就行了。充个2-3分钟以后咱们再来测量一下它的电压，一般这个电压就会有所上升，一般都可以充好它。咱们来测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呢已经充了有2分钟时间了，咱们再测量一下，看它的电压是多少。如果电压能达到3伏，就可以不用给它充电了。看看有没有充上去。现在你看到没有，电压已经3伏了，现在是2.99。正常这个3伏的这个电池呢，给它充满电以后呢，它可以达到3.3伏。现在呢，咱们就还是一样还是老方法，给它接着再稍微充一会儿，再充个1分钟。大概呢就是没有电以后呢，给它充个3分钟，一般呢都能充到3.3伏，就能把它给充满。咱们接着再来充1分钟，然后呢再来测试一下。好，现在呢我好像充的时间过长了，又充了有2分钟了，好像这个时间，咱们来测量一下，看一下它充满了没有。如果充满了以后呢，咱们就装到上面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个能不能用。现在我靠，这个电压有点太高了是吧？3.7了都。
咱们装到这个遥控器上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用，指示灯亮不亮？没问题是吧？你看一下指示灯亮了，说明确实电池上面是有电的。然后呢，咱们把它抠下来，接个这样的小灯珠来试一下，也是没问题，可以点亮的。不知道这个电池它的电量耐用不耐用还不知道，这个呢需要下一步来测试啊。像我们家里使用的这种使用中没电了以后呢，就需要给它更换电池。那么有没有一种方法把它变成可充电的，或者是用手机充电器来给它供电呢？像这种机芯用的电压是在 1.2 伏到 1.9 伏之间，而这种上面用的这种电池，它的电压是 1.5 伏的。我们如果用这种常见的锂电池给它供电的话，因为这种锂电池它的电压在 3.7 伏到 4.2 伏之间，它是不能使用的。如果直接来给它供电，因为电压太高，它就会烧坏上面的机芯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个简单又好用的方法。其实呢，只需要在这个电池上面加一个小元件，就可以给家里的使用中来供电，充一次电用1年也没有问题。以后呢，再也不用给这种使用中来更换这样的电池了。需要的元件呢，就是找一个报废的电动车充电器，或者是一个报废的电源板上面拆一个小元件。以前呢，我见到很多师傅分享的时候呢，就是在电源板上面拆3个二极管，然后把它串联在一起，接在这个电池上面，来给这个使用中供电。其实这个方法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呢，有一个弊端，就是这个二极管接在电池上面以后，它也会消耗电池的电量。这样呢，当电池充满电后，使用的时候用不了多长时间，这电量就又消耗没了。老是这样反复充电是比较麻烦的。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是另外一种方法，就是在这个板上面拆一个这样的小灯珠，像这种红色的或者绿色的都可以用。拆一个小灯珠，把它接在电池上面，就可以给钟表来供电了。这一个小灯珠呢，其实对电池的电量消耗是非常非常小的，所以说用这个方法改装好以后最耐用。好，拆下来以后呢，就这样的，然后呢先放到这儿备用。接下来呢，拿出这个锂电池，找个电池盒，如果没有电池盒呢，就需要在这两头焊2根线也可以，或者用胶带啊粘2根电线也可以。在这呢，我有个电池盒，可以把它放在电池盒上。首先呢，先在这电池盒里面接一条线，因为我这个电池盒是一个双电池的，我不需要用双电池，所以我就从中间这儿接一条线就行了，然后把这个电池放里面。OK， 接下来呢就超简单了啊，把这个小灯珠把它接在这个红色的就是正极这条线上就行了。首先看像这个小灯珠啊，指示灯它是分正负极的。我们看左侧里边这个金属片小，它就是正极，而这个金属片大的它就是负极。我们呢要把这个正极接在这个正极上面，接在这条红色的线上面。到这儿呢，我也不用电烙铁焊了，直接就这样拧上也是可以的啊。咱们就拧上来测试一下，拧好之后呢，然后这头啊一样，我也给它接个小夹子，使用的时候更方便。就这么简单，看到没有？接个小灯珠就这样制作好了。然后呢，把这2个夹子呢分别夹在使用钟上，正极接正极，负极接负极。接好了之后，我们看这个钟表开始走动了，是吧？没问题，是不是？而且呢，就是上面还带个闪光的指示灯，这个指示灯亮度是非常低的，而且呢，它也不怎么消耗电啊。其实这种方法是最好用的。到最后呢，给它固定到这个背面就可以了。没电的时候呢，就把这个电池拿下来充电，充完电后呢，给它再放上就行了。用这个方法改好以后，充一次电，用个1年是没问题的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给大家来分享一个手机更换电池的一个教程。其实呢，更换电池是非常简单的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台华为手机电池已经鼓包了，看一下已经把手机后盖都顶起来了，看到没有？两侧都有这么大的缝隙。我发现就是华为手机和小米手机啊，它这个电池最容易出现鼓包。更换电池呢，首先先拆这个后盖，用吹风机呢先给它加热一下，加热完以后再拆的时候就比较容易了。像这种手机充电口两侧没有螺丝的，拆壳的时候呢，就需要用一个这样的硬塑料片。这个塑料片呢，就是蛋糕盒上面都有这种硬塑料片，然后呢找一个角的位置啊，把它插进去，然后呢在这周围一圈给它划一圈之后啊，这个后盖就可以轻松的把它给拆下来。拆这个后盖的时候有一点也要注意，就是这个
塑料片呢不要插得太深，如果插太深的情况下呢，在滑的过程中就会有可能把手机后盖上面这个指纹排线给它划断。如果划断了以后呢，这手机就没有指纹了。先看一下里面呢是有一个这样的排线。打开壳，第一步呢，首先先把这个电池上面这个排线给它先抠开，让这手机呢给它先断电，这样操作是最安全的。首先呢，先把上面的这几条螺丝给它拆下来，然后呢，把压电池排线的这个铁片往上面抠开以后呢，把电池这排线给它抠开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用镊子可以把这个铁片再给它翘起来，然后把后盖上面这个指纹排线的这个插座呢也给它抠下来。抠下来之后呢，等会儿拆电池的时候操作会更加方便。电池下面呢粘了很多不干胶，粘的也非常的牢固，所以说直接拆的话是不容易拆下来的。所以说呢，在拆之前呢，要用吹风机给电池先给它加一下热。电池正面加完热以后呢，然后在手机的屏幕这一侧呢，再给它加一下热，一直加热到这个屏幕手摸着有些烫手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重点来了，就是呢开始撬这个电池了。找一个类似于这样的撬棒，把它插入到电池的一侧，插入以后就这样轻轻的撬，一次呢不要撬得太严重了，要一点点的来，不要着急，不要慌，要有耐性，从上往下一点点的就这样撬。撬完以后呢，撬的如果感觉少，还可以从上面接着往下再来一遍。撬完一侧之后，接下来呢再撬另外一侧，还是同样的方法，就是这样一点点的撬。所以说这个撬电池呢不能心急，只能就是慢慢来，一会儿呢就可以把这电池给它撬下来了。撬完这一侧之后呢，然后接下来还是一点点就这样撬，这样撬完接着呢再撬另外一侧，就是来回两侧呢替换着撬。给手机换电池呢，其实就是一个胆大心细的一个操作步骤，只要有耐性呢，一般都能更换好电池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2分钟的时间不到，这块电池就给它拆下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看这块华为电池已经发现鼓包了这块呢旧的就没有必要留它了，扔掉就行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把这手机上面这个不干胶给它清理干净。然后呢，拿出需要更换的新电池，我们拆开包装来看一下其实呢，现在出的这些新电池呢，它都是自带固定电池的不干胶的，也没有必要去单独去买去了。所以说呢，厂家考虑还是比较周全的我们先打开这个电池这个包装，在它的背面是有这个固定电池的专用胶的。然后呢，把上面这个塑料给它揭掉之后呢，然后呢就开始安装电池。安装就更简单了，只需要呢把它放在电池里面，然后这样轻轻的先按压一遍，让这个胶呢让它粘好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安装的时候呢，先扣指纹排线，给它扣好以后呢，再扣电池的这个排线。最后呢，给手机后面这一圈都打上不干胶，然后呢把手机后盖给它安装起来，电池呢就更换好了。有一些网友朋友经常问我说，王师傅我为什么在18650锂电池上焊上去的这个线，这个焊点非常不牢固，很容易脱落，是怎么回事？我只能说是你的焊接方法不对。看一下我这个焊上去的效果，这个焊点呢不仅饱满，而且还非常的牢固，即使把这个线给扯断，这个焊点它也不会掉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拽不动，根本是不是有点太暴力了？把这个线看到没有，已经拽断了，这个焊点呢还是在上面，根本都没有掉下来，是吧？这个线呢看一下还是非常粗的。今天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种焊接的方法，所需要的工具呢也非常的简单，就是需要一个电烙铁，然后呢再需要常用的这种松香，还有就是焊锡丝，这也是最普通的常用焊锡丝。工具就这么多，非常的简单。然后呢，我给大家来操作一遍。第一步呢，首先我们找2条电源线，一个红色的，一个蓝色的。红色的作为是正极。然后呢，我们首先给它拨出线头，正好来测试一下我前段时间买的这个拨线钳，看一下它好用不好用。拨红色的这个正极，在拨出线头以后，这个长度呢一定不要它太长，给它适合的稍微剪短一点，大概留个3-4毫米就行了，就跟我这个一样，就这个长度就可以了。把这个线呢给它像拧麻花一样，给它先拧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焊接之前先给这线头给它先上点松香，
然后呢，在这个烙铁上面再来点焊锡，在线头上面给它上点焊锡，稍微多来点，把线头处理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拿出我们需要焊接的锂电池，然后还有松香，把锂电池放到这个上面，然后呢，我们还是拿这个烙铁上面呢蘸点松香，在这个上面上点松香，然后呢就开始给这个电池上面给它来点焊锡，按住这个烙铁不要动，看一下2秒钟，这个焊锡就上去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开始把这个线给它焊上去，看到没有？这一下就焊上去了。看一下焊上去的效果怎么样？焊得非常饱满，是吧？我们把上面这个松香给它处理一下。为什么焊接这个正极的时候，这个线头一定让它稍微短一点，不要太长？因为太长了之后这个正极这边呢，中间是正极，然后这一圈它是负极。电池如果挤压过之后，这个皮坏了以后，它的正负极就会短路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线头给它剪的要非常短一点，越短其实越安全。这样焊好以后，焊点非常饱满。然后咱们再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它牢固不牢固。拽一下试试，看一下能不能把焊点拽下来。拽不动啊！哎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线都拽断了，焊点一点问题都没有。大家在评论区讨论一下，以后还用不用买专业的点焊机？像这些18650锂电池，没有这样的专用充电器，怎么给它充电呢？今天视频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解决充电的方法。首先呢，我们看一下手机上的充电头大家都有是吧？用它就可以解决给18650锂电池充电。然后呢，像这些手机上拆下来的这些旧电池，也可以用它来给它充电。但是呢，如果直接用它来充是充不了的，因为这个手机充电头它的输出电压是5伏，而这些电池呢，它的最高耐压值一般都是4.3伏或者是4.4伏。我们先看一下这块电池，看到没有？上面明确标注充电限制电压在4.35伏，而这个呢是4.4伏，所以说是不能直接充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方法，只需要呢给它改动一下就可以解决充电的问题。首先先给大家分享一下第一种解决充电的方法。我们先找2条线，然后呢都是接2个夹子，接上夹子以后呢，等会儿我们充电的时候就会更加的方便。然后分别在这2条线上面接一块磁铁，接磁铁的作用呢，也是为了充电的时候更加好操作。2条线上面各自接一块磁铁，接好以后把上面这个螺丝拧紧，然后我们把这条红色的线把它吸在电池的正极上面，这条黑色的线吸在电池的负极上面，就这样就制作好了。我们用这2端就可以给它充电。家里面有这种老式的万能充的朋友们，70后、80后对这个东西非常的熟悉，是吧？以前呢都是经常使用它，每天呢都用好几次，是吧？我们用这种万能充就可以给它来充电。我们看一下这个万能充，它的输出电压在4.2伏，所以呢用它给18650锂电池充电还是非常好用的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万能充把它插在电源上面，然后呢我们把这2个夹子随便夹上就行，不分正负极。好，夹上以后我们看一下上面的指示灯闪了，是吧？闪的就说明已经可以给它充电了。这是第一种方法。有些朋友可能会说，我没有这个万能充怎么办？给大家再分享一下，用手机充电头也是可以的。但是呢，用手机充电头不能直接给它充电，因为它的输出电压太高，它是5伏的，高出了0.7伏，所以呢我们需要给它改动一下。改动的方法也非常简单。首先我们先找到这个电池的正极，然后先把这个磁铁我们先给它这条线先拆下来，在这儿呢先接一条短的这种线，接好以后我们放到这儿备用。然后呢找一个报废的电路板，电路板上面呢都有这种小的元件，拆下来一个，然后呢我们看一下
每个上面呢这一端都是有一个白杠的，我们把这个白杠这端接在这个夹的这一端，就需要这一个元件就可以搞定，给它充电了。我们把它给接上，然后呢这边这一端接在这个磁铁的这条线上面，我们把线给它都接好。接好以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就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还是一样，把这个红色的接在电池的正极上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这样呢就可以用手机充电头给它充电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这个手机充电头插在插排上面，然后呢，在家里还需要一条报废的手机充电线，把小头的那部分给它剪掉，只留里边的一条黑色和红色的这两条线。我们分别这个红色的夹在这个红色的上面，然后黑色的夹在这条黑色的线上面。夹上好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插在手机的充电头上面，这样呢就可以给18650锂电池充电了。像手机上的这些电池也可以用这个方法。大家如果有什么好的建议的情况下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讨论一下。